今天呢是国庆长假的最后一天，返程客流迎来高峰，而雾霾和台风呢也接踵而至，扰乱了不少人回家的行程。从5号开始一直到现在呢，雾霾一直笼罩着华北及东北的部分地区。中央气象台持续发布霾黄色预警，包括我省东南部以及京津等地在内的部分地区呢，空气污染达5级重度污染。不少人虽然调侃说你离景点很近，但却看不见风景，因为部分地区的能见度呢不足200米。多条高速公路是一度关闭，机场航班起降也受到影响。而在南方，随着台风菲特的强势登陆，多趟经北京、上海发往福建的动车呢也已经停运了。已经购买零运列车的旅客，5号内都可以到车站办理全额的退票，请大家随时关注车次的变化。那么已经从网上买票提前到车站换票。